别人洗完澡是出水芙蓉，而我洗完澡原形毕露。洗澡步骤不对，怎么洗都白费。学姐教你正确洗澡，就能变得又瘦又美。第一步，先洗脸。洗澡的热气可以打开毛孔，这时候不洗脸，细菌会趁机进入毛孔，引起痘痘和闭口。第二步，洗四肢，把水温调至40摄氏度左右，来洗手臂和腿部，是可以减肥的哟。第三步，洗中间的身体部分，时间不用太长，20分钟以内就可以了，轻轻松松就消耗200卡路里。最后一步才是洗头，头发在蒸汽中受到充分滋润，打开毛鳞片，这时候洗头，头发可以更好的吸收营养，更利于头皮健康。洗澡洗得好，男神追着跑。我是一个单眼皮，我不服，为什么现在人人都爱双眼皮？都是眼皮，分什么高低贵贱？难道眼皮多就了不起吗？你闭嘴！你一直说话，我都贴不好双眼皮贴了。哼，你以为我会让你得逞吗？啊，小优，你的眼睛掉皮了！啊，我不活了！小眼皮，你给我等着！我换成了超牢固的纤维双眼皮贴。哦，是吗？呸！啊，怎么又开胶了？好，这是你逼我的。我要去做双眼皮，我要拥有真正的双眼皮。这就叫被贫穷限制了想象。就让我们一直在一起，相爱相杀吧。不，我是主人的小肚子，最近的流行对我真是太不友好了。什么纯欲风欲解系的，怎么我们小富婆就不能独成一派吗？你还说，你就不能争气一点吗？我很争气啊，昨天你在海边，要不是我救了你，你可就像那些小瘦子一样被浪冲走了。前天要不是我为你增加气势，你怎么能以一敌众吓跑隔壁班的恶霸呢？别说了，校草来了，你快躲起来。收到。小优，这束花送给你。哇，好美。快躲开，主人，我来保护你。哈，我难道不会用脚踢回去吗？小优，你愿意一辈子保护我吗？熬夜追剧一时爽，一直熬夜一直爽，汽水配辣条，生活乐逍遥。已经这么晚了，睡觉。明天还要约会的。啊，我的脸怎么办啊，学姐？明天没法见人了。熬夜、吃辣、吃甜食，还不洗脸，你不长痘谁长痘？长痘不可怕，顶着尴尬痘出门见男神才可怕。突发爆痘，这时大水滴3点祛痘精华就可以派上用场了。教你3招祛痘好方法：一、疏通毛孔，让皮肤可以呼吸；二、催熟，让油脂赶紧冒头；三、撇痘，收敛油脂，加速吸出。像这样点涂在痘痘上，就可以帮助痘痘催熟和撇痘了。哇，真的耶！啊，约会泡汤了。哎，谁让你那么晚才睡？不是吧，我昨天10点就睡了，怎么眼圈还这么黑？想要清黑眼圈，要先判断自己到底是哪种黑眼圈。第一种，血管型，一般出现在下眼睑，用手指按住黑眼圈轻轻下拉，黑眼圈颜色会变深或者变浅。第二种，色素型，这种黑眼圈通常会呈环绕状围住眼睛，就像熊猫眼。第三种，结构型，将眼周皮肤向外眼角方向提拉，发现黑眼圈颜色变浅。黑眼圈不可怕，只需按照不同类型重点护理，快赶跑黑眼圈，一起逆袭闪亮双眼吧。我是一个百变小手指，换美甲的速度堪比川剧变脸，昨天田园法式风，今天碎钻四星空。喂，主人，隔壁大黎都贴了华贵璀璨的祖母绿，我要贴上最夺目的南非真钻鸽子蛋才能比过他。给我10点劲儿，我花了大价钱买的就是你这种服务吗？闪粉多来点，我要成为夜晚中最夺目的星辰。哇，我太美了！别吵吵了，我现在挖鼻孔都费劲，涂面霜都涂不利索，冲马桶都摁不下去。唉，没办法，这就是美丽的代价。
如果觉得不方便的话，可以选择做短款美甲。做美甲不要过于频繁，不然指甲会变脆弱变薄，就会……啊！我的戴森石，我的指甲怎么断掉了？我起易拉罐的时候力气使大了，不好意思。哇，他的睫毛好长，好像洋娃娃，就像自带眼线，好羡慕啊！学姐教你这三招，养出纤长浓密睫毛，不化妆也能变电眼。一，用棉棒蘸取凡士林，涂在睫毛根部，可以滋养睫毛，让睫毛变粗变浓密。二，用茶水涂在睫毛上，茶叶中的茶多酚可以助长毛发，让睫毛变得强韧纤长。三，维生素 E 胶囊扎破，用棉棒涂在睫毛根部，可以帮助纤长浓密睫毛哦。你学会了吗？这就一定是小白腿吗？想知道自己是不是大长腿？快来一测就知道。首先照着镜子立正站好，手腕贴紧腿部自然下垂，腕线过当超模腿，虎口过当正长腿，拇指过当小短腿。小短腿也不要焦虑啦，通过瘦腿和穿搭可以拉长腿部线条，改善比例。冬天不瘦身，三月成胖墩。学会这三招，教你一个冬天瘦成闪电。一，早起一杯温开水，清理肠道超通畅，从此甩掉小肚腩。二，戒掉奶茶，不吃零食，用苹果、火龙果等高纤维水果代替，养颜又瘦身。三，晚饭吃到七分饱，拒绝高油、高糖和油炸，饭后墙根站一站，甩掉赘肉无负担。你学会了吗？别人都是巴掌瓜子脸，怎么我变成了国字脸？这三个坏习惯会让你的脸越来越方。一，爱嚼口香糖或者坚硬的食物，咬肌变得越来越大，久而久之吃成了国字脸。二，习惯口呼吸，会下巴后缩，下颌线消失，渐渐挤出双下巴，变成大饼脸。三，随着年龄增长而发腮，发腮是年龄增长，脸上的肉肉下垂造成的。出抗老安排上，经常做面部提拉运动，做回精致小妹脸。你学会了吗？你还在吵着要减肥吗？这三类女生越瘦越丑。第一类，看脸型，方形脸、菱形脸，脸颊太瘦会凹陷，显老显刻薄，脸颊有肉，饱满幼态，显年轻。第二类，看五官，嘴巴凸，眼窝凹，太瘦会眼窝深陷，凸嘴加重，老气横秋不好看，脸上有肉，五官立体更好看。第三类，看风格，甜酷风、清冷风，肉肉太多太敦实，纤细苗条更显气质，甜美风、纯欲风，太瘦显老气，身材有肉更显清纯可爱，你属于哪种呢？